大夫的药可能也熬不了多久了。哥哥，哥哥你快醒醒啊。哥哥，一二哥哥三四，只有四个女人，其他全是男人，这病难道只传男人？有人在河里捞了漂的死猪死兔子回来煮着吃，太臭了，我吃不下了。难道这病跟吃死牲畜的肉有关？这位大姐，大人，他生病之前是否吃了那河里飘过来的死牲畜的肉？是的，大水过后村子里什么都没有了，树皮草根都挖来吃了，实在是受不了，饿的男人们便捞了牲畜的肉烤了吃，那肉都烂掉了。你没有吃是不是？我实在是吃不下去，那肉啊恶臭得很。那好，你现在就去告诉村民，再也不要捞那些死牲畜的肉吃了，你们的病怕就是这么得的。这是真的，我现在就去说，我大伯还在河边捞呢。走。大伯，大伯，别捞了，不能吃呀。住手，别捞了，这些死牲畜的肉吃了会得病的。吃是病死，不吃饿死，早晚都得死。哎，别捞了，别捞，吃的很快就到了。你干嘛呢你？当官了不起啊，欺负老百姓啊你。我这是救你们呢。大伯别说了，这位大人说的有道理，吃了肉的多半都病了，我们没吃的都好好的。我们也想活呀，可也得有命活呀。你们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们的。这都一天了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啊？他们在等什么呀？不对，他们不是想要对付我，我只是鱼饵，他们在钓鱼。哦，不能慌，不能慌，殿下一定能看出这是个陷阱，不会往里跳的。